Hello，麦哥，婷姐好介绍。哎，下午好哇！今天我们很特别哦，今天麦哥、婷姐在 holiday， 我们来到底沙路哦。今天我们一样看房子 ，OK？ 可是今天这间房子没有卖的哈，今天带你来参观哦。我们在底沙路度假这边哦，租下来的这间哦，主题式的这个villa homestay， 这一间 homestay 它是整间是一间 bungalow 做成的。然后哈、哦，进来的朋友哈。Hello， 大家好。等一下哈，我们一样，今天要送出三份圣诞礼物哈。想要得到麦哥婷姐送的这个全球限量版的圣诞礼物哈，记得帮我们把这个视频分享出去哈。还有要点赞麦哥婷姐好介绍，这样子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哈，全世界只有10份的圣诞礼物，今天会送出3份 ，OK？ 今天送出3份，今天我们来参观哈，在底沙路这边的这一间哈，villa homestay， 它是一间洋房哈。有在线上的朋友有没有来过底沙路新山？新山的朋友应该都来过底沙路对吗？有来过底沙路的朋友给一个333好吗？哎，陆娇姐，你终于进来了，我还怕你等一下又没有进来看到直播，我很想把礼物送给你耶，陆娇姐。OK， 陆娇姐来过底沙路吗？来过，给我们一个333哈。OK， 进来的朋友 ，Hello， 我们今天没有卖房子啊，今天的房子不卖的。OK， 今天的房子是带你来参观的哈。啊，如果哈、哦、你是哈、哦、有来底沙路，每次有带朋友哈、哦。或者是亲戚朋友，现在疫情好转一点点了啦，要来这边度假的话哈，不知道要住哪里的话，哎，参观一下麦哥婷姐跟我们公司的伙伴哈，今天租下来的这间 bungalow， OK， 这间是洋房 villa 的这个 homestay 哈，可以有二十个人可以睡得下的 ，OK。床的话哈、哦、是可以容纳20个人过夜的。这边有5间房间的哈，有朋友在线上记得分享出去哈，可以分享给你身边哈、哦、有计划要来底沙路这边哈度假的朋友，不想要租 ，Hello， 很贵 ，OK， 一家大口你要开几个房间真的很贵。其实哈、哦、租这种哈、哦。bungalow 这种改装成的 villa homestay 也是非常不错的哈，因为齁、哦、可以给大家一起聚在一起，可以玩，还有泳池 ，OK， 还有这个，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啊，朋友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啊？有没有打过桌球？这个是齁、哦、人的桌球 ，OK， 看到吗？好像你可以跟几个朋友玩，然后好、哦、像打桌球这样，把这个黑球然后打进你要的号码，这样子来玩非常的特别哈。如果是讲你在线上的朋友可以分享出去哈，分享的话哈、哦、可以带大家一起来参观这个哈、哦、在底沙路的 bungalow 的这个 homestay， 没有卖的 OK， 今天只是带你来走走哈，还可以哈、哦、对，还可以哈、哦、赢到我们的3份圣诞礼物哈。婷姐等一下直播最后哈、哦、要送你圣诞礼物，今天会送出3份圣诞礼物哈、哦。有来过底沙路的朋友有给我一个333，然后哈、哦、如果你有住过这一间，有住过这一间 homestay 的话哈，给我一个222啊，我看一下留言哈，哇，很多朋友留言333 ，KQ 说这间很好。舒适干净，设备 good， 开 Q 说你有来过对吗？有来过的朋友给一个666，来过的朋友给666哈。哎，陆娇姐说333啊 ，SY 蛋说分享了，空超听说今天会中，有几个会中礼物吗？哎 ，Mr. 空今天哈 ，Miss 空还是 Mr. 空 ？OK， 空超听今天有3份礼物要送出去。OK， 留守到最后，我们先参观这间哈 homestay， 等一下送礼物出去给你们哈。OK， 等一下哈。有这个哈、哦、分享的朋友就有机会可以拿到礼物哈啊！分享了，开 Q 孙姐222加666，哇，就代表你有来过，然后也知道底沙路啊。有来过底沙路的朋友给我们一个666，有住过这间 homestay 的朋友给我们222哈啊！陆娇姐说麦哥婷姐的生活写意哦，哎，陆娇姐没有啦，今天是跟我们公司的伙伴哈、哦、来这个圣诞聚会啊。对了，如果哈、哦、你们也是有哈、哦、公司或者是有家里人齁、哦、有计划哈，在这个时候齁、哦、有办聚会的话，记得像我们公司这样哦，我们来的每个人早上齁、哦、都自己有 test 一个那个 COVID 的那个吐口水的 test kit，
安全没有问题的人才可以来这边参加聚会的哈。这个你可以看到哇，这个泳池看到吗？这个 bungalow 它是还有这个泳池的这个设施的，所以如果有小朋友哈来这边玩的话，记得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带多几件衣服来这边玩。还有这个看到吗？还有跳跳床，哇，是不是很多东西玩？外面刚刚是有这个脚力的这个 snorkel， 这边有泳池，这边有跳跳床。我看一下留言哈 ，Hello Maggie 托说 ，Hello Shay， 谢谢 Maggie 陆小姐说圣诞快乐，陆小姐圣诞快乐哦，记得陆小姐留守到最后，等一下写圣诞快乐抽礼物哈，今天送出三份礼物，我们先参观一下我们这间 bungalow 的这个homestay， OK， 今天没有卖的哈，今天这一间是带大家来参观我们今天的活动现场，这边它还可以做这个，看到吗？还可以做 BBQ 烧烤区。而且空间很宽敞，这一个 homestay 它有五个房间，基本上可以睡20个人，所以如果你是家庭来到底沙路的话，很适合啦，很适合来这边，很多人都可以一起来这边玩。哇，进来的朋友 ，Hello， 你好，现在我们来参观一下我们这一个 homestay 哈。一走进来的话，你会先看到它这边有一个打这个桌球的地方，看我们的伙伴都在这边玩 ，Hello。大家都跟你们打招呼有在现场朋友要跟我的伙伴们打招呼，给一个888好吗？打888，我们来打招呼他楼下的话，一进来这个大厅这边就有一个打桌球的地方，如果你跟朋友兄弟进来玩的话，这边可以劈着 ，OK， 也可以在这边打球，劈着就在这边了 ，OK。再来楼下其实有一间房间的，我们去参观楼下的房间。我们今天来的，我们今天来的这一间它是叫做 Jungle Wood 啊，这边有小情侣，看到吗？小情侣在这边。我们这一间是 Jungle Wood， 它是走这种木色、黄色系，很这种田园风的感觉。楼下是这一间很大间其实楼下的房间都很大间了的，总共这边有五间房间，楼下有一间房间的。有朋友有要计划来底沙路的话 ，OK， 可以跟我们拿联系号码哈 ，OK， 没有接业配，这个是分享给大家。我们今天来这边玩哈，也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疫情可能都在家关久了，又不可以出国，想要去一些比较远的地方，又担心带小孩子很麻烦，来底沙路静静就可以了。哇，我看到 Sebastian，Hello。沈边现在现场，沈边现你问我 land size 多少，我没有卖，我不大清楚 land size 多少。这一间是五个房间，我只懂 ，OK。还有 Victor 你好，陆小姐旅游快乐。楼下一间房间，一间 KTV 房，我们去看一下歌神，歌坟在里面 ，OK。How much per night？OK、okay?。一个晚上是2400块。如果你有20个人或者是30个人的这种员工旅行，或者是这种你的班聚，可以来这边2400块一个晚上。啊，来参观一下我们的歌神，看到吗？这边是 KTV 房 ，OK， 我们的歌神都在这边。Hello， 哇，很漂亮哦。所以它这边的设施其实很不错，外面有泳池，然后有 KTV 房，还有这个跳跳床、BBQ 的地方都有。再来也可以看一下啊 ，Can full run Victor， 这一间不可以full run的哈 ，OK。赵金聪说圣诞快乐，对，2400块啊，开秋顺把我们写进来了。然后这边它还有给你厨房的空间，这边你可以看到吗？这个是我们今天晚上 BBQ 要用的这些器材、零食，还有我们的暖男在帮我们洗这些道具非常帅气的暖男哈。OK， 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边，刚刚那边有客厅，这边还有一个小空间哈。这个小空间你可以看，有一个饭桌在这边，还有两个漂亮的小姐姐 ，Hello， 这也是我们的同事，都是很活泼可爱的小姐姐 ，OK， 然后你可以看到 ，OK， 这边的话还有放满了我们的这个圣诞礼物啊，你可以看到这边你可以讲这边 BBQ 吃东西，户外等一下会有摆几张桌子，如果我们等一下有一些朋友带小朋友来的话啦，啊，这边小朋友可以在这边有冷气吹吹凉凉的，然后你看这个是等一下我们要抽的这个圣诞礼物，这个是等一下你们拿的圣诞礼物 ，OK， 今天麦哥婷姐会送出三份圣诞礼物。我们参观完底沙路的民宿，等一下送礼物哈。今天抽
抽三份，记得哈、哦、把我们分享出去给大家看看哈、哦。哎，原来底沙路有这么大间的洋房的这个 homestay， 可以哈、哦、给你一家大小都可以来这边的哈。所以的话哈、哦，记得分享出去，等一下到最后拿礼物 ，cash buy 可以 offer 多少？又来一个 ，hello， 这间不要被我们的这些调皮的小伙伴误导 ，OK， 这间不可以 cash buy， 这间只可以现钱租一晚起来，一个晚上2400块。有想要哈、哦，想要在这个假期的时候啊，带小朋友来这边玩，不想要去一些可能住酒店啊，会比较拥挤，对吗？这边 homestay 都是自己人，像我们哈、哦、公司的人一起来这个 gathering 的话，我们在早上啦，其实每个人都会交代，一定要做了那个 COVID test， 然后哈、哦、拍照没有问题 ，OK 才可以来这个现场，也保障我们自己。所以哈、哦，如果你们来这边的话，也可以设这个roof， OK 给大家都跟住 ，OK 这个是楼上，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 homestay 的楼上了哈。有进来的朋友啊，有没有来过底沙路？林静晴说我也要礼物，嗨 ，Hello， 来过底沙路吗？来过给我一个333哦。这个是楼上的客厅很大 ，OK， 楼上客厅其实很大，然后这边哈、哦、电视，如果你是哈、哦、不想要在楼下睡着，不想在楼下打麻将、打 snooker， 想要在这边静静的待一会的朋友，这边可以给你在这边哈、哦、慢慢的看电视。楼上它总共是有哈、哦、四个房间，楼上四个房间，我们来看一下哈、哦，啊，很漂亮的这个，看到吗？这边其实很多打卡点的，看到吗？这边啊，过年也可以来，对对对，你看到吗？这个过年气息已经做好了，这边很多打卡点的小姐姐来这边哈、哦，也是哈、哦，可以哈、哦、打卡 ，OK。我们看一下每一间房间，你可以知道到时你要带家里人来的时候哈、哦，这个空间感够不够？这一间房间每一间都很大，这个是 bungalow 来的，我们今天住的这间 homestay 是 bungalow 来的，这个 homestay 楼上这一间房有两张这么大的双人床哦，真的很大哎，而且哈、哦、都有自己的 private toilet 的，所以哈、哦、如果是讲你们自己来跟朋友来的话 ，OK 就可以住在这边，然后上厕所晚上都很方便啊，不用出去 share 的。我看一下留言哈 ，Sebastian Ho 说给3000，有 cashback 600。对了，3000 cashback 600，因为这边一个月一天晚上是2400块。Louis 妈说 ，please send contact detail how to book。哎 ，Louis 可以呀、啊，等一下我把这个负责人的 contact send 给你咯。我们也是跟负责人订一个晚上2400啦，所以的话哈，你们可以询问一下看还有没有空位，因为接近圣诞节或者是新年会比较容易满的，我相信。像我们平时去外面玩也是这样 ，OK， 这一间是比较小间的房间，刚刚那间两个双人床，这边一个双人床也是有厕所，所以哦，这边可能给一些小情侣啊，有朋友来可能是两夫妇就可以睡这边咯。可以 extend 多一天吗？我明天带家人过去。Victor Lin 说，哇 ，Victor sure 吗？可以可以 ，Victor 带家里人来，我们特地为你 extend 多一天哦。Louis 妈说 ，OK not thanks， 哎可以可以。哎，徐霞客 ，Hello Sally 你好，还有乐怡你好，另外开你好，今天婷姐没有卖房子哦，今天麦哥婷姐好介绍大家哈、哦，我们今天跟这个公司来到活动的这个哈、哦、底沙路的这个主题 villa homestay， 这是一间大洋房做成的这个哈、哦、homestay villa，OK、okay? 可以容纳哈，可以睡20个人，20个人的床位，总共有5间房间，1间 KTV room， 2个客厅 ，OK， 我们从这个哈、哦、楼上看出去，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刚刚我们一开播的时候的地方。这一个地方哦，它是可以给哦小朋友来，或者是朋友来，可以在这边哦。那个是给你用脚来踢的 snooker 来的啊。Victor 说靠近海边吗 ？Victor 这边其实不太靠近海边，这边开车去海边还需要一个5到10分钟的车程。OK， 可是的话这边就比较宁静，而且很安全，保安围篱区啊。这边有 gate again， 不要问我 free holiday 哈、啊，这间没有卖了哈、啊，这间是带你们来参观。这一间我们来到进来的是主人房来的，这一间 homestay 的主人房 ，OK， 你可以看到很梦幻的公主床在这边有吗？真的很梦幻的公主床哎，这一间哦主人房非常的大间哈，很大的这个公主床，而且这边它其实还有你看到吗？
它还有隔一个小小的地方，可以做是一个化妆台的地方，这个灯啊，化妆台的地方。然后也其实它有给一些多的这个床褥，如果有小朋友啊，然后你们想要加床的话，就可以在这一边 ，OK。哦，还有很好可爱哦，这边还有主人房有一个超大的 Jacuzzi area， 有带宝宝来的可以在这边玩水，很漂亮。这边的话还有一个大阳台啊，我们去参观一下大阳台啊。可爱的宝宝也来这边一起度假了，所以如果你有朋友要来度假的话，可以看到哈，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环境，很好的度假屋。冰松问，我们可以参加吗？哎，松可以，快点开车过来。这边是迪沙路的 Jungle Wood Villa， 在 Vista Jungle Wood Villa 就可以过来了啊。松，徐侠客问一晚多少钱？哎，侠客，这一个哈 Villa 它一个晚上的这个收费哈，老板娘的收费是2400块马币 ，OK， 一个晚上2400块马币，可以容纳20个人 ，OK， 不是20个人，其实是可以哈睡20个人，可是如果你要哈来的人有30个，可是不是每个人都有。过夜，或者哈，可能你们就算过夜也没有睡觉吧。我觉得你可能跟朋友搏杀到天亮，打麻将到天亮，唱 K 到天亮的话啦，其实你要来20个人、30个人都可以的。它就是算整间的这个家，整间的这个房间是2400块的 ，OK。然后哈 ，Victor 问有包次吗？还是只是住的费用 ？OK，Victor、okay? 这一间哈2400块没有包次的哈 ，OK 没有包次的。这一边的话，它2400块是否你租这个 homestay 没有包次的哈？次的话可以自己准备。像我们哈，我们等一下就有准备 BBQ。OK， 这边有准备食材。OK， 你看一下冰箱好吗？我们的冰箱还有准备哈，婷姐亲手做的这个水果塔，打一下广告，可是我没有在卖啦。OK， 还有准备这个水果塔，你还可以哈带零食啊那些来，带朋友那些哈，最重要是把朋友带过来啦。有想要哈来这边主办这些活动，办 homestay 的活动的朋友哈，其实都可以考虑啦。然后哈，我们今天有要送出3份礼物出去哦，现在要开始送礼物了。参观完 homestay 就要送你们礼物了，因为今天来开播的目的就是要把我们哈送的这个全世界只有10份的限量版圣诞礼物送出去。对，分享出去的朋友才有办法可以拿到我们的圣诞礼物哦。OK， 圣诞礼物要怎样拿？我来，哎呦掉了，不用紧，我的这个限量版礼物是不会破的，所以还 OK。OK， 圣诞快乐。OK， 进来的朋友可以帮我们留言圣诞快乐，圣诞快乐过后我们倒数1分钟抽出第一个幸运儿。鹿角姐在线上吗？鹿角姐快点帮我们留言圣诞快乐。鹿角姐，如果是等一下要煮饭的话，先留言完拿了礼物才去煮饭哈。 OK， 今天要送出3份圣诞礼物给你们，抽中的朋友不管你在马来西亚还是新加坡还是在沙巴沙捞越，我们都会包邮送给你的哈，邮费婷姐跟麦哥处，你不要担心邮费哈 ，OK， 你只要参加得到礼物就送去给你哈，免费送给你。这个礼物哈是什么？秘密，这个礼物哈，男的、女的、大的、小的、老的、少的都可以用到的 ，OK， 肯定你会喜欢的，很超值啊，不是很超值，免费的 ，OK， 很实用的一个礼物。现在开始输入圣诞快乐的朋友，等一下哈，倒数 ，OK， 倒数1分钟，还有30秒我们就要抽礼物了哈，记得哈，你一定要是分享者才可以拿到我们圣诞礼物哈。我们哈这整个圣诞节其实是准备了10份圣诞礼物，现在还剩下最后6份，今天送3份，在我们的平安夜24号的时候还会再送出哈另外3份礼物。OK， 这样我们倒数最后的10秒钟哦，10、9、8、7、6、5。我们会开始倒数 ，OK， 数一下这个幸运号码抽礼物哈 ，OK， 来我们旁边的小帅哥，给我一个幸运号码，不要太长，我怕没有人留言。哈哈哈。都可以，你决定。8号 ，OK， 我们要抽出第8个幸运号码。
幸运儿来送这个圣诞礼物出去了哈。婷姐先出来刷新 ，OK， 开始继续留言圣诞快乐哈。我们进去的第八个幸运儿就可以拿到我们的这个圣诞礼物了哈，全世界限量版的哈，你就可以拿到，而且免费送给你，包邮的哈。第八个哈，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我们第八个幸运儿是我们的李美凤 ，OK， 李美凤在线上吗？嗨，李美凤，圣诞快乐！李美凤有在线上的话，给我一个888好吗？有在线上给一个888哈，记得哈，李美凤，你拿到这个我们哈第五份圣诞礼物 ，OK， 送到你家去，把你的名字、电话号码还有你家的地址哈 ，inbox 给我们 ，OK，PM 给我们，或者可以 WhatsApp 给婷姐的电话在上面罢了 ，OK， 上面电话号码 PM 给我们哈，寄到你家去哈，一起寄 ，OK， 现在要抽出第二份圣诞礼物。继续倒不用倒数，你们马上留言，我直接马上抽圣诞礼物了哈 ，OK， 我现在要抽了哈，继续留言圣诞快乐哈，我们再请一个幸运儿，给我们一个lucky number， 哎，来，小姐姐，不用露脸的，不用露脸的，给我一个幸运号码，15号啊，我们的小姐姐给我们15号，我刷新了，进去第15个朋友就可以拿到圣诞礼物了哈，这个圣诞礼物。过了这个圣诞，你在全世界都找不到第二份圣诞礼物的哈。OK， 第十五个人，如果抽中重复的人，我们就让给他的下一位朋友哈。OK， 开始了，一、二、三、四、五，快点啦、啊，六、七、八、九、十，哇，紧张了，第五个人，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恭喜开 Q 顺拿到我们的圣诞礼物。凯秋孙有在线上吗？有在线上，给我一个888 ，OK？ 凯秋孙，这个是你的圣诞礼物哈 ，OK？ 把你的名字、电话号码还有这个你的地址发给我们 ，OK？ 我们把这个圣诞礼物送给你哈。现在抽第三份啊，第三份哈，继续留言 ，OK？ 第三份的话是我等一下刷新进去，麦哥讲第三个幸运儿就可以拿到圣诞礼物，所以我现在刷新三次，你们留言看我进去谁是第三个圣诞礼物就送给谁哈 ，OK， 现在要进去了 ，OK， 看谁有缘分啊，第三个哈，第三个哈 ，OK， 抽到重复的人的话，我们就让给下一个人，一、二、三，哦，梅艳丽，梅艳丽有在线上吗？梅艳丽，圣诞快乐，给我一个888，如果你在线上没？妹，这个礼物是送给你的哈，一样一样，记得把你的名字、电话号码、地址 PM 给婷姐或者 WhatsApp 给上面这个电话号码 ，OK？ 我们会哈把这个圣诞礼物一起安排了寄出去给你们哈，邮费是我们出的，不需要给邮费哈。哇，今天的这个三份圣诞礼物都送完了，如果你没有抽中麦哥婷姐好介绍的这个圣诞礼物，不要伤心，陆娇姐不要灰心 ，OK？ 陆娇姐不要灰心。12月24号我们还会再开播送最后三份礼物，记得来抽礼物哈，真的很感谢你们一直来都会在直播这边 support 我们哈，所以今天直播到这边了哈，记得不只是抽礼物，如果你身边有朋友要买物质卖物质，想要是买卖不管是廉价物、单车物、双车物、半独立、田置物、洋房、工厂、店面都好，都可以联系我们的，或者你要买物质你不知道贷款要怎样搞，也可以联系我们哈 ，OK， 叫我们今天的直播到这边了哈，拜拜。